之前你们说我做的飞机太难，学不会，今天教你们做一个非常简单的遥控模型。看完这个视频，你们村口的老奶奶都能学会。步骤1：制作机身。机身材料我用的是楼下广告店老板送的 KT 板。白嫖。这是我画的飞机图纸，核心技术都在上面，赶紧双击保存。按照图纸尺寸在 KT 板上画好线，然后根据画的线将 KT 板裁剪好。步骤2：安装电子设备。这是用到的设备明细。首先把飞机翻个面，在掏空的位置画条中线，电机就按照这条线垂直安装。装好之后再翻回来，把接收机的开关向下，像这样压一个痕迹，然后切出开关的位置。再在前面切一个洞，把接收机的插头穿进去，然后垂直固定好接收机。灯带也简单固定一下。接下来把电机线也穿入孔中，用胶带固定好。按照颜色插好电机插头。下面固定电池，有条件的可以用魔术贴固定，这样方便电池前后移动，调整飞机重心。插好电池，打开开关，上下波动油门摇杆，电机就能解锁了。步骤3：安装图传摄像头。有条件的小伙伴可以给飞机安装图传一体摄像头，拓展可玩性。摄像头通过接收机并联供电，然后用扎带固定好。最后把飞机两边向上翘起大概45度，增加飞行稳定性。检查飞机重心，搞定。橘红色的日落出没在海平